打赢了还割让土地，这事儿除了宋朝，估计也就大清干得出来了。清朝康熙年间，大清为收复雅克萨，对入侵的沙俄军队进行了两次围歼战，都取得了胜利。然而，从《尼布楚条约》的签订来看，虽然战争以清朝的胜利告终，但条约的内容却使清朝失去了不少的领土，这在一定程度上引起了不小的争议。条约中，原本属于中国的黑龙江流域以北的广大领土被划分给了沙俄。更让人愤愤不平的是，这个条约是在胜利的前提下签订的。当时，大清帝国国力昌盛，而俄国却深陷与波兰争夺乌克兰的战争泥潭，同时还面临着与北欧强国瑞典的战争威胁，兵疲财乏，根本无力东顾。在这样的大好形势下，大清却选择了签订边界条约，令人难以理解。这一决策并没有使战争真正意义上的停止，反而对西方列强来说是一种激励。清朝只看到了眼前的战争，却没有注意到欧洲列强的殖民扩张已经到达了中国的近邻。直至1840年，中国边境狼烟四起，炮火不断。到了1894年，大清终于败得一塌糊涂。尽管如此，我们不能否认的是，雅克萨之战的胜利者确实是清朝，但这并不意味着当时的清军有多么的厉害和强大。实际上，清军在军备上远落后于战败的俄军。这场战争之所以能够取得胜利，主要是因为获得了边疆地区各族人民的拥护和支持。其次，清军从长期的斗争中已经逐步认识和掌握了边界斗争的主要特点，采取了有效措施和做了较充分的准备。然而，清朝虽然在雅克萨之战中取得了胜利，但当时的俄国并不是什么强国，当时还面临众多外敌的侵略。为什么清朝没有继续打击俄国，而只是签订条约？这背后的原因归根结底还是清朝的闭关锁国政策。早在1676年，俄国就已经在黑龙江流域进行抢劫、掳掠等行为，大清理藩院数次谴责，俄国均置之不理。后来，俄国还在大清境内的旌旗里江岸构建数座城堡，扩充军备，劫掠毛皮，勘验矿藏，收集情报，一步步试探满清政府的底线。直到1682年，俄国加剧了在北方掠夺的步伐，他们的行为在北部边疆酿成重灾。康熙在平息了内乱后，立即腾出手来加强北方防务，准备与哥萨克打仗，更谋求与俄国协商解决边界问题。雅克萨之战打响时，俄军的人数虽然远少于清军，却拥有轻型火器火力上的绝对优势。第一次雅克萨之战，450名俄军拥有300支火绳枪；第二次雅克萨之战，826名俄军拥有火绳枪100支，先进的碎发枪850支。反观清军，两次参加雅克萨之战时的主要武器还是刀矛弓箭，携带的火枪都不超过100支，实在令人汗颜。那清军是靠什么赢得了雅克萨之战的胜利呢？虽然清军拥有的火枪寥寥无几，但在第一次雅克萨之战中，其数量可观的火炮派上了用场，其中最有威力的当属20门红衣大炮，一举炸毁了雅克萨的木质城墙和塔楼，炸死俄军100余人。当时雅克萨城里只有3门炮，清军猛烈的炮火几乎令俄军无力还击。不过在第二次战争中就没有这么大的威力了，清军最后赢得胜利是靠在兵力投入上大大超过了俄军。当时大清朝廷对这场雅克萨之战进行了精心准备，建立了黑龙江水师，建造了500余艘战船和运输船。投入第一次雅克萨之役的清军计约3000人，第二次雅克萨之役参战人数虽相对较少，也有2100人。再看俄方，在第一次雅克萨之战时，俄军只集结了包括农民、商人和猎户等在内的450人作战；而第二次雅克萨之战时，俄军虽加强了守城兵力，但也只有826人。可以说，清军是依靠兵力上的绝对优势和充足的战争供给，才最终赢得了雅克萨之战。后来在俄军投降后，清军根据康熙人治天下，素不嗜杀的圣誉，允许托尔布辛一行携带轻武器退走尼布楚，还为其备齐战马和粮草，确保一路无忧。托尔布辛等人对此感恩涕零，还信誓旦旦地发誓今生再不骚扰雅克萨城。然而这一举动并没有感化俄军，反而使他们更加猖狂，可以说如此对敌是相当愚蠢的。但不管怎么说，这场战争的胜利不仅是军事上的胜利，更是政治和外交上的胜利。